插在泥土里面就可以自动回收水管的车来咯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德国进口的地插式固定水管车，它配有一个超大的自贡螺丝，通过杠杆的旋转，它就可以牢牢的插在泥土里面，女生都可以轻松的安装，把水管车固定在上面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实现360度的旋转呢。如果是硬化的地面，还可以买这种底座20米的水管，在我的后花园整个角落都可以使用到，非常的方便。另外推荐选配同款的水枪，5种出水模式，日常使用更方便。每次使用完之后就会自动的把水管卷起来。像我长沙的院子，嘉丁拿的东西都用了2-3年了，还非常的顺畅丝滑。每天打理院子都非常的辛苦，一定要买一款好一点的水管车。这种一次性的投入，但是可以用很多年。不知道怎么选的，选它肯定没错。